月龄宝宝肺炎住院，看看都要做哪些检查。早上起来，小四宝发烧了，现在带他来医院检查，检查结果是肺炎，被安排住院了。入院要先交500块押金，交完押金，第一步先来量身高体重，再各种签字，然后被叫去做皮试和抽血，抽了4瓶血，最后终于打上点滴了，还有吸痰、吸鼻子。那长长的管子看着就恐怖，终于来个舒服的背部按摩项目，全程非常享受。又得马不停蹄的去做心电图检查了，做完心电图回来，现在又被安排贴中药。小孩生病，大人也是累得够呛，各种各样的检查。姐姐放学回家，第一时间过来医院看弟弟。姐姐刚来不久就喝奶茶，把弟弟馋得不得了。妹妹咳嗽不能喝，只能呆呆看着。弟弟在喝药，哥哥在旁边帮忙举碗。喝完药都来帮忙给弟弟做雾化，做完雾化，最后再来泡个中药。泡着泡着就拿起奶嘴打起了妹妹。12点多了，小四宝还精神的不得了，各种拍打玩着呢，一点也不像生病的人。一会又拿手机玩耍起来，居然还能解开我的手机锁，刷起了视频看，越夜越精神。我怀疑今天是不是打错药水了，是不是打错兴奋剂？记得点赞关注哦。